好，刚才有直播室的慧娟，那还有我们的外景主持建宁，而我是 Jonathan， 那我会负责直播间的互动和把福利的部分分给大家，同时我也会主持徽章的颁发和就职仪式。那请不要走开，那稍后我们会告诉你如何参与。那如你刚刚所见的影片，在这个新常态之下呢，我们槟城第八分队在网上动员了所有能参加网上活动的军官和会员，然后我们进行了一系列的活动。而我本身在这2000年开始参加南少营过后，还是第一次在网上参加我们的就职典礼，很荣幸能够跟在荧幕前的各位一起见证这历史的一刻。那你也可以转发跟分享这个直播视频，让更多人能够参与，共襄盛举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将会进行徽章颁发仪式，而我们现在要颁发的就是创始人奖章啊徽章。这个徽章是在南少年军队员生涯里最高的荣誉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将邀请大家跟我们来见证这些获得最高荣誉的队员。而今年在新常态之下呢，有别于往年，我们是由军官颁发。那我们今年呢，将邀请他们的家长亲自为他们别上这个荣誉。那我们现在把镜头对准我们所有的得奖者。好，那我们第一位要颁发的是我们的市化军士长 Staff Sergeant 陈义林丹一令。那他也是槟城第八分队第一位获得创办者徽章的女队员。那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现在将会进行颁发的仪式哈。那可能家长呢，他们在这个情况之下呢，有很多的部分是在扮演着很重要的角色，那我们非常感谢他们能够理解陪伴，还有在这个活动支持他们啊，也感谢他们相信第八分队才有今天的荣耀。那我们接下来呢要颁发的，当他们颁发完毕后呢，我们将会由第二位这是我们的第二位是原山化军士长 Sergeant， 那现在已经晋升为我们的军官 Warrant Officer 赖泽伦李泽伦军官，那我们将会有请他的家长为他们颁发。那再次要感谢所有的家长哈，让我们能够有今天这个荣誉。因为槟城第八分队也是目前全国拥有最多创办者徽章的获得分队。好，那我们还有一位是我们的市化军士长 Staff Sergeant 丹威吉陈伟杰市化军士长，我们请他的家人为他颁发这个荣誉。那我们也希望大家能够以这几位领袖为榜样，那接下来的日子里面呢，也奔着能够考到我们的创办者徽章来到进行努力，那我们所有的军官也会为你们一起加油。那现在呢，我们把时间交回给我们的主播台。